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沙石放生鳖的惨报。有一对老夫妇，他俩学佛多年，经常在市场购买一些被捕捉的鸟雀进行放生。咦，阿丽，那边怎么聚集了那么多人呢？究竟在卖什么啊？老公，我们过去看看就知道了。好的，我们过去看看。老板，这五只鳖你是从哪里抓来的呢？他们可是我亲自在河里抓的，绝对是正宗野生鳖。哦，野生鳖的营养价值是很高的，熬汤喝的话最滋补身体了。是啊，野生鳖现在可是很难抓到的。老板，你这几只鳖要卖多少钱呢？这两只大的400元一只，剩下三只小的300元一只。啊，怎么卖这么贵啊？野生的鳖价格当然高了，你们是知道的，这种鳖是最佳的滋补圣品呢。哎，怎么样，你们想不想买啊？老板，你算便宜一点，如果算便宜一点的话，我就买一只大的。他们怎么能将这些鳖买去吃呢？哎，我们要快过去买下他们的。是啊，你看这五只鳖多可怜啊，老公，我们要帮帮他们。嗯，老板，这五只鳖我全买了。什么？全要了？大叔，我没听错吧？你没听错，这五只鳖我全买了。大叔，你买这么多鳖，一次也吃不了啊，留一只给我怎么样啊？哎，我家里有病人，需要喝鳖汤滋补身体的。年轻人，如果你真想让你家里的那位病人早日康复，就不应该买鳖做汤给他喝，而是要替他多做一些放生护生的善事。大叔，你该不会打算买下这五只鳖然后放生吧？是的，我正是打算买下他们来放生呢。大叔，这五只鳖都买下来可是要花不少钱的呢。生命是无价的，行善积的善果不是花这些钱可以计算的。这五只鳖我们要了。啊，这对老夫妇的家距离河边比较远，所以他俩打算搭乘邻居阿辉的货车到河边去放生。大叔，阿姨，今天天色已经不早了，这个时间通往河边的路会塞车的。是啊，时间是有点晚了，而且又是下班尖峰期，那要怎么办呢？阿辉，这样好了，明天你再带着我们一起去河边放生吧。我明天很早就要出车，你们要是信任我的话，就将这五只鳖留在我这里，明天我开车经过河边的时候再替你们放生。你们也不必那么辛苦，跟着我坐车跑那么远。阿辉，你这个提议很好，谢谢你帮我们去放生这些鳖的。是啊，我们两个人的年纪也大了，坐那么久的车，身体的确有些吃不消。阿辉，那就麻烦你了。嗨，没什么的，举手之劳罢了。阿辉，放生是非常积功德的事情，你能帮我们放生也是会积下功德的。谢谢你们。然而就在当天晚上，阿辉的朋友来他家时看到了这五只放生鳖。阿辉，你说这几只鳖是要放生的？是啊，邻居
那对学佛的老夫妻，请我明天将他们带到河边放生呢。阿辉，你知道这种鳖多贵吗？这么珍贵的鳖就这样放生掉，太可惜了。是啊，这种鳖做汤喝可是非常鲜美的。阿辉，不如我们拿它们来做汤吧，正好我们晚饭都还没吃呢。那可不行，这是别人托付我放生的，怎么能吃掉呢？阿辉，放生哪里需要放这么多呀？我们吃掉两只，剩下的你再拿去放生好了。是啊是啊，放生干嘛要放那么多啊？我们就吃两只好了。啊，这样做真的好吗？好了，阿辉，我们等着喝鳖汤就可以了。阿成，这里交给你喽。对对，你们就放心等着吧。阿辉和他的朋友吃了那两只鳖后，感到非常的美味。隔天早上，于是将剩下的那三只鳖也杀了吃掉。真是太鲜美了，要是能再多吃一点该有多好啊。啊，你把那五只要放生的鳖都给吃掉了，还没吃够啊。阿辉，要不是我们，你差点就把这几只鳖给白白扔进河里呢。是啊，阿辉，现在你知道了吧，鳖汤不光味道鲜美，而且还特别滋补身体呢。以后别人要是再让你帮忙放生鳖，你一定要通知我们啊。好了，我要赶紧出车了，要是等下让邻居那对老夫妻看到我车上没有鳖，可就糟糕了。对对，可不能让他们发现，尤其那些学佛的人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是很烦人的。是啊，阿辉，你赶快走吧，要是被他们发现了就不好处理事情了。那是什么？怎么挡在路中间呢？闪开，快闪开！啊，鳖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不要，不要！哎，阿辉这么好的人，怎么会突然出车祸死掉呢？是啊，阿辉帮我们放过生，这可是非常积善果的事情。他究竟做过什么罪业，就连放生的善果也没有办法弥补啊。是啊，难道他做过非常残忍的杀生罪业吗？阿成，你听到没有？难道阿辉的死真的是因为吃了那几只放生鳖的果报？别乱说，这世上怎么会有果报这种事情呢？而且当时我们是一起把那几只鳖吃掉的，你看我俩不就什么事情都没有吗？难道阿辉的死真的只是个意外？当然了，我想他一定是疲劳驾驶才会撞到树上的。好了，不要想那么多了。转眼一周后，阿辉的这两位朋友聚在一起喝酒，酒醉后两人便一起睡着了。哎，他们两个又喝多了，被子也不盖，鞋也不脱就睡着了。不要过来，混蛋，不要过来。我好心给你盖被子，你还骂我，我不管你了。不要过来，求求你们不要过来。阿成，你怎么了？快醒醒啊，天哪，怎么会这样？老公，你怎么了？快醒醒啊，你快醒醒啊。他已经死了，天哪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时隔一个月左右，和阿辉一起吃鳖剩下的朋友也突发疾病不治身亡了。俗语说，
放生积善果，杀生必遭报应。不要以为在背后行恶就无人知晓，天理昭彰，善恶果报，必定灵验不爽啊。百万报恩的鸟儿。李大叔原本是一个山区的农民，因为年纪大了做不了粗重的工作，于是便来到山林里担当起守林员的工作。李大叔为人善良，每当在山林里遇到受伤的小动物，他都会出手相助。树上的鸟儿怎么会发出这样的叫声？不好，他们一定是遇到了什么麻烦。这只鸟真是一位伟大的母亲啊，为了阻止青蛇，她宁可不顾自己的生命安全来保护自己的孩子啊。啊，不好，母鸟被蛇咬住了。你这个坏家伙，快松开口，听见没有？你赶快给我放了这只鸟。你赶快给我离开这里，快走。你要是还在打这几只鸟的主意，我就饶不了你。可怜的鸟儿，哎呀，伤得不轻啊。你伤得太严重了，怎么能飞起来啊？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哪里能照顾得了你的孩子啊？让我带你先去治疗一下吧。就这样，李大叔带着这只受伤的大鸟来到了镇上寻求兽医的帮助。大叔，你是从哪里抓到这只鸟的呢？这不是我抓到的，这只鸟的翅膀受伤了，我带它来找兽医治病的。大叔，你找兽医干什么呀？找兽医还要花钱，我看不如你把这只鸟卖给我好了。阿忠，你要这只鸟干什么？不瞒你说，我开了一家酒店，你这只鸟可是非常难得的野味呢，怎么样，把它卖给我吧。你要将它做成菜？不行，那可不行，我还要将它的翅膀治好然后放生呢。大叔，你怎么这么傻呀？有钱不赚，却要自己掏钱给他治病，你这是为了什么呀？为什么要救他？因为他是一只命，更因为他还有孩子在等着他回家呢。大叔真是个固执的人。是啊，而且还有些傻呢。这位在别人眼里固执的李大叔，自己掏钱为大鸟看病治疗，好在大鸟翅膀上的伤并不严重，很快就恢复健康了。哎呀，这只大鸟伤势刚好，怎么又想飞出去呢？它到底想去哪里呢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它这是要去给小鸟找食物啊。哎，真是可怜天下父母心，我应该帮帮它才行。这里有吃的，你翅膀的伤刚好没有多久，就别飞太远了。这几天我会给你送来食物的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李大叔每天都会带一些食物撒在鸟巢周围，让大鸟不必长途飞行，就能叼回食物去喂养它的孩子。转眼间，鸟巢里的那三只小鸟也长大，能独自飞行了。时间过得真快呀，这三只小鸟都长大能飞了。
都长大了，长大了就会离开家的。我的儿子好久没回家了，不知道他现在过得怎么样了。你怎么来了呢？哎，我儿子也是这样子，来匆匆去匆匆的。诶，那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难道是那只母鸟叼来的？接下来的几天，李大叔所居住的小屋窗外经常会莫名其妙多了奇怪的钱币。来，到我的家里喝口水吧。大叔，你自己一个人住在这个山林里吗？是啊，我是这里的守林员，住在山林里工作方便呢。那你的孩子呢？他们没跟你住在一起？我的儿子在都市里上班，一年来不了几次的。哎，这只母鸟又给我送破烂来了。送破烂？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哎，你看，就是这个。那只母鸟经常会叼来一些这样的钱币来给我。这些钱币看起来旧旧脏脏的感觉，所以我都说它是送破烂来的。大叔，你能让我仔细的看看你手里的这枚钱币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你看吧。大叔，我是一位钱币收藏爱好者，你的这枚钱币非常罕见，如果是真品的话，那可是价值不凡啊。哦，这么说，这个还真有可能是值钱的古董。关于钱币的真伪，我也不是很懂。大叔，你应该去找个古玩的专家，来给你鉴定一下的。嗯，听你这么一说，好像还真的呢。那只母鸟叼来的那些钱币好像真的很少见。怎么，那只鸟儿叼来很多这样的钱币吗？是啊，你们跟我来，我拿给你们看看。哇，这么多呀。大叔，走，我带你去找一位古玩的行家，来帮你鉴定看看。如果这些古钱都是真品的话，价值应该值100多万。啊，这么多。经过鉴定，这些古币果真是非流通的一批珍藏币，其价值能达到100多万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李大叔爱心救助了这只母鸟，母鸟也懂得感恩回报给他，所以谁说动物没有灵性呢？打开生命电视台，梵音妙语时时闻，菩提花朵处处开，弘扬佛陀众善法，慈悲喜舍乐开怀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生命电视台是世界性的生命大道场，弘扬佛陀所有正法，放生、护生、吃素、念佛、诵经、持咒，帮助贫穷、造佛像、造佛塔，各种正法的国际世界大道场。所以希望你也来参与，也更期望你来护持，让这个国际世界大道场能够弘扬佛陀正法，能够帮助更多的众生。更感恩各位不断的护持跟关心。阿弥陀佛。护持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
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Thank you.